欢迎来到母哥说故事，我是失眠的母哥。今天为大家带来4则关于海滩的可怕故事。如果这个夏天你也规划了凉爽的海边行程，请小心那些躲藏在海里的东西。长指甲。故事发生在3年前，我们全家人一起去海边露营的时候，露营区位于一个悬崖上，悬崖边有一座阶梯，往下走就是一片干净的沙滩。这个露营区是很热门的景点，尤其在周末，除了我们之外，还有很多家庭也选在连续假期来露营，整个营区都挤满了人。那时弟弟还是国中2年级，是个正值叛逆期的年纪，所以即使是家庭旅行，他也拒绝同行，只想待在房里打游戏。所以爸爸只能强硬地把他塞进车里，强迫他和我们一起出游。到达营区后，他还是板着脸，生着闷气。不管我怎么邀约他，他都不愿意和我一起玩。我看见他一个人游到海中的一个浮筒附近，独自游泳。我心想，就让他自己静一静吧，等他气消了就没事了。大约1个小时后，远远的我看见他在浮筒旁张着嘴，不断用手拍打着水面，似乎在对我说些什么。我坐着橡皮艇向他靠近，我看见他抓着浮筒，脸色苍白，闭着眼，五官皱成一团。我觉得事情不太对劲，我加快速度往他的方向前进，一边对着他大喊：哎，怎么了？你腿抽筋了吗？有一个人拉我的手，他的声音不停地发抖。什么人？有人对你恶作剧吗？我追问道。有一个小孩，穿着衣服，是一个小孩。我听不懂他在说什么，只能赶快把弟弟从海中拉到橡皮艇上。此时我才发现他的左前臂正在大量出血。我不停地问他到底发生什么事，试图拼凑出完整的事情经过，但他只是不停地重复着：人，有人。我还是没问出原因，只能先把他带回沙滩。在帐篷里，我先帮他受伤的手臂做一些简易的包扎。依照我的目测，刺穿了手臂的伤口长约2公分。终于，弟弟在冷静下来后，他告诉我，他在靠近浮筒附近游泳时，看到其中一个浮筒上坐着一个孩子。他很困惑，一个孩子怎么会自己到这里来呢？但不知道为什么，当那个孩子也看向自己时，他突然感到一阵寒意，直觉告诉他，不应该跟那个孩子对到眼，否则就完蛋了。然而，因为极度的恐惧和巨大的压迫感，他全身僵硬，更别说游泳离开了。所以他只能待在原地，牢牢抓住了浮筒，拼命地向我求救。他半闭着眼睛，很怕再看见那个奇怪的孩子，直到听见我的声音时，才安心地睁开眼睛。他说，当他用尽全力向我求救时，隐隐约约还能看见左臂上似乎挂着那个孩子，而且那个孩子有一张半融化的脸。那个孩子似乎不停地用手指戳着弟弟的手臂，长长的头发缠绕在他的身上。如果不是那个浮筒，我早就死了。
回想起那时候的画面，弟弟害怕地放声哭喊。但当时我把他拉上橡皮艇时，他的身边没有小孩，身上也没有头发，而他手臂上那道又长又深的伤口，绝对不可能是被手指刺穿的。我想，也许是一种鱼，有着可以刺穿潜水服的长尖嘴。弟弟应该是被那个东西刺到了，他看见的一切可能是被正中午的太阳晒晕了，加上面对突发状况的恐惧不安，才出现的幻觉。从露营区回来后大约2个星期，弟弟的伤口并没有好转，反而越来越严重，是任谁看了都会反胃作呕的严重溃烂。我赶紧带他到医院做检查，医生判断伤口里可能有异物，没有清理干净，才会感染造成溃烂。只要进行简单的手术取出异物，伤口就会立即好转。弟弟当天就接受了手术。经过几个小时，我终于看到医生从手术室走出来，异物已经取出了。现在只要好好照顾伤口，很快就会愈合。医生告知我手术一切都很顺利，但他又接续着问，我想了解一下，他怎么会受到那样的伤害呢？什么样子的伤害？我对医生的问题感到困惑。不就是被刺了一下吗？别担心，我只是想再次确认下，因为残留在里面的东西有点奇怪，医生看起来有点为难。接着他拿出从弟弟手臂里取出的异物，是一大捆看起来像整撮被拔下来的长头发和发黑的长指甲。幸好弟弟的伤口愈合得非常好，也没有出现其他问题，但他再也不敢去海边了。我仍然无法相信他告诉我的那个孩子，但每当我想起医生给我看的那些混合着血块的头发和腐败的指甲，我依旧会不自觉地打冷颤。海的神隐。这个故事发生在我16岁的时候，当时我住在美国东海岸的一个小镇，我们的镇位于大西洋边界的港口，曾经是一个很繁华的城市，但在20世纪初，它开始没落，人口也慢慢外流，直到现在可能只剩下大约3、4千个居民。大部分留下来的居民都是退休的老人，因此在那个古老的小镇上，作为一个10几岁的男孩，我只有一个朋友，小马。小马的年纪和我一样大，在我10岁时，他搬到了我家隔壁，我们很快就玩在一起，成为形影不离的好朋友。那年夏天异常炎热，我们几乎每天都会到海边集合，从岸边追逐到码头，再跳进海里，让冰凉的海水包覆全身。我们还一起建了一座树屋，虽然有点简陋，但作为孩子们的秘密基地已经非常足够了。在这个安全的小镇里，我们没有严格的宵禁时间。就在某天晚上，那件事发生了。那天，我和小马白天的时间都必须帮忙父母做一些杂事，直到我们可以休息游戏时，天色已经暗了。我还记得那时的天空是深紫色的。我走在沙滩上，听到海浪的啪嗒声，等着小马出现。没多久，我看见小马满脸兴奋地向我跑来，激动地和我分享他花了一整天的时间发明的新游戏。
这是一个融合了躲猫猫和鬼捉人的游戏。规则很简单，一个人会作为鬼，另一个人会跑去海滩的某个地方躲起来，等待1分钟后，做鬼的人会带着手电筒去寻找。当手电筒的光照射到躲藏的人时，躲藏的人就会逃跑，直到某一方被抓到或者放弃，然后角色就会交换，接着会开启下一轮游戏。我们玩了几轮游戏，一切都非常顺利，但大概在第4或第5轮时，不知道哪个环节出错了。那次我当鬼，当我转身开始数数时，小马迅速消失在漆黑的海滩上。但与其他轮不同的是，大约在我数到20秒的时候，我听到一些奇怪的声音。一开始有很多水花声，我噗呲笑了出来。小马一定是被绊倒，跌进了水里。但接下来的声音似乎有点奇怪，听起来像是重物掉在沙滩上，有挣扎声，呼吸困难的喘息声，然后就再也没有声音了。我有点担心，但我想到小马时常对我恶作剧，我想他可能又在计划下一场整人游戏。于是我继续数完后面的数字后，才开始寻找他的身影。当我用手电筒扫过海滩，我马上就照到了小马的身影。他看起来只走了一小段路，距离我们起点只有几公尺远。我把灯照在他身上，他没有开始跑，只是站在那里面对着海。我慢慢地靠近他，低声地喊着：“小马！”刚说完，他便快速地转过头来看着我。轮到我逃跑了。我不知道我是因为游戏规则才逃跑，还是我的本能告诉我现在要赶快逃。我尽可能快速地跑过没有灯的街区。我想到我匆忙逃离海滩时，忘了拿走我放在围栏旁边的钱包和钥匙，所以我没办法跑回家。幸运的是，我在前院的橡树上看到了希望，是我们树屋的梯绳，它在夜风中轻轻摇晃着。我不知道我如何在它追到我之前爬上梯子，并将绳子收回来。当我靠在树屋最内侧的墙壁喘气时，我的腿和肺因为狂奔而剧痛。接着我听到小马的脚步声停在树下。我不敢往下看，但我知道他整晚都在那里。我为什么知道呢？因为他在吹口哨。他的口哨声很可怕，断断续续，带着水一样的声音，但很清楚的，那是一种令人发毛的诡异旋律，像是一首原创歌曲，或是我不认识的歌。口哨声一直持续到天空透出一些亮光时，我才感受到歌声慢慢地退回海的方向，越来越远。我不知道是什么时候，我的父母终于找到我。我在那个简易破烂的树屋里不停地发抖。不知道是什么时候，小马的父母报了警，并让整个镇上的人开始寻找这个失踪的男孩。我也不确定经过了几个月，他们才放弃搜寻，宣布小马已经死亡。但我知道，不管他们多努力，都不可能找到小马的。他们永远找不到活着的小马，甚至我怀疑他们连小马的身体都找不到。我希望在那个晚上从海中出现，并带走我的朋友的东西，能回到他原来的地方，并且永远不要再回来。其实还有一些事我从来没对
其他人说过，那天在小马转身的那一刻，我看到了他的脸，而那短短的1秒钟的画面，也将永远留在我脑海中。他的皮肤是蓝灰色的，有些地方正在剥落，他的下颚脱落，肿胀的紫色舌头从嘴巴里伸出来，像一只巨大的阔鱼。他的眼睛像玻璃一样反射着手电筒的灯，黑眼圈很深，眼球在瘦削的脸颊上显得特别突出，看起来就像是被淹死的亡人。尖叫的鬼影。在周末慢跑是我的例行公事，我会在日出前出门，然后沿着小路慢跑到家附近的海滩。依据我的经验，如果以半速跑的话，大约需要20分钟的时间。到了那里，我会做间歇性的冲刺运动，专注地调整我的呼吸。我非常喜欢这里，没有其他人打扰，只有海浪的拍打声，有助于我集中思绪，增加我的专注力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这个时候的海滩上，除了月光之外，什么也没有。沿海的山丘上，可以看到几间海滩别墅，那里是附近唯一热闹一点的地方。除此之外，一眼望去，就只有与海滩相连的树林。月光下的慢跑之旅，顺利地进行了几个礼拜。那天，我依旧维持着我的训练，一路慢跑，并专注于吸气和吐气。就在我正要进入高强度冲刺运动时，我被一个尖锐的声音打断了。那声音只能用尖叫来形容，但声音的主人听起来是个男人。我很清楚那个声音从我左方的灌木丛和树林里传出来。我被吓得僵住了，只能停在原地，直直地站在那里，望着深不见底的树林，直到野兽般的尖叫声停止，我才终于回过神。我重新调整一下呼吸，决定沿着原路折返，一边进行训练，一边远离这里。也许是因为被奇怪的声音打乱了节奏，我感觉我的腿和膝盖比平常酸痛好几倍，强烈的不适感让我只好先停在沙滩上稍作休息。我的心跳比平常更快，我努力调整呼吸，试图保持冷静。然而，刚才诡异的叫声还是让我产生了好奇心，所以我转头快速地往声音传来的方向瞥了一眼。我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虽然有点模糊，但依旧能看出不远的树林里有一个形状像人的影子，但黑影巨大的不像一般人，正确来说，更像一个生物用后脚撑起整个身体，像是在模仿着人的样子。他站在离海滩大约100公尺的地方，我能看到他的眼睛在月光的照射下反射出金黄色的光芒，就像猫一样。强烈的恐惧感使我的头皮发麻，全身汗毛直竖。我缓慢地向后退，试图不被那个生物发现。就在那时，尖叫声再次响起，它的叫声更加尖锐刺耳，像一只正在被宰杀的山羊。接着，我看见它开始用它长得不像话的手臂伸向沙滩，它的手肘弯曲成一种难以形容的诡异角度。他趴了下来，四脚着地，就像一个赤裸的男人。
在黑暗中爬行，发出沉沉的沙沙声。我知道我必须马上逃跑。我不顾一切地转身狂奔，即使我用尽全力，耳边仍然能听见身后紧追不舍的呼吸声和沙子飞溅起来的沙沙声。我知道那个东西也正在加速，沙滩上的脚步声越来越近，喘气声似乎也越来越急促。我只能不停地跑，直到我的双腿到达极限。终于，我抵达山丘上的海滩别墅，而身后的声音似乎也离我远了一点。但我知道我还不能停下脚步，我必须跑得越远越好。我不停地跑，直到太阳慢慢升起，阳光渐渐布满整片沙滩，这才让我放松下来。回到家以后，我才确定我是安全的。我试着让自己冷静下来，仔细回想刚才经历的恐怖追杀。我不知道我该和谁讨论这个事情，也不知道我是否应该报警。或许报警能避免更多人和我遭遇一样可怕的事情，但有人会相信我吗？觅食者。我一直很喜欢海，大海总是能为我带来愉悦和平静。我计划在大学毕业后搬到一座有海的城市，找一份教学工作。在那之前，我会租靠海的房子，或住在看得到海的旅馆，让我随时能到海边走走，放松心情。那时我23岁，那年暑假，我决定在海边度过。我的男朋友麦克租了一个离海只有几公尺远的海滩别墅，别墅附近有一座灯塔，灯塔会照亮一部分的沙滩。除了我们的右侧有几间房屋之外，没有其他人会打扰我们。对于厌倦城市喧嚣的我们来说，再好不过了。今天是我们在这里的第8天，每天享受着阳光、沙滩以及咸咸海风，没有什么比这里更完美了。大约下午5点半左右，我们和往常一样，从海边慢慢散步回到房子。太阳还没下山，但我们真的太饿了，所以我们决定提早回家准备晚餐。我想起麦克在城里买了螃蟹腿，所以今晚我们决定用丰盛的海鲜大餐搭配无敌海景，作为一天完美的结尾。蒸煮还需要几个小时的时间，所以我决定先上楼洗个澡。我慵懒地躺坐在2楼阳台，温暖的海风搭配着规律的海浪声，一不小心就睡着了。当晚餐的香味把我从睡梦中叫醒时，天色已经暗了。宝贝，晚餐好了，快下来吧。听见麦克的叫喊，我从躺椅站起来，伸了一个大懒腰。突然，我注意到海浪中有些奇怪的东西。起初，我以为那是一些废弃物，也许是漂流木之类的。我不以为意，或许明天散步时就能看到是什么东西被海水冲上岸。话是这么说，但我还是耐不住好奇心，趴在栏杆上想要看得更清楚一点，但它至少距离我几百公尺远。在这个没有路灯的小镇，我只能借助远处灯塔的照明，隐隐约约看到一些动静。我看着它被冲上岸，黑褐色加上弯弯曲曲的形状，很像漂流木。
但是当我看到那个东西开始向上扭动时，我知道它不是漂流木。我不确定那是什么，像是一只非常长的触手。我看得出神，直到麦克再次叫我，我才回过神来。但麦克的呼喊声似乎也惊动了那个东西。我看见他慢慢举起蠕动的触手，他的手似乎连接着头部，他的头垂在地上拖行，他的身形似乎很长，感觉还有一半的身体还在海里。我不是一个胆小的人，不管是鬼故事还是恐怖电影，都吓不到我。我从来没有因为那些恐怖的画面失眠，但是今晚我希望眼前的景象只是某部恐怖电影的画面。灯塔的光束再次照射在海滩上，此时那个东西正好抬起头来。我很难形容眼前的画面，它就像科幻电影中的畸形生物，我找不到更具体的形容词。当我和那个东西对到眼时，我知道我需要动起来。我努力克制因为颤抖而发软的双脚，用最快的速度跑下楼。怎么了？这么紧张？麦克见我如此慌张狼狈，笑了出来。外面有个东西在海里。那个东西不对劲。我努力不让声音发抖，但眼泪还是不受控地往下掉。麦克看向那扇面海的窗。你确定不是其他东西吗？也许是你刚刚做了一场梦。麦克试图说些无关紧要的话来安慰我。我知道他想让我冷静下来，他被我的歇斯底里吓到了。我知道我必须让他看到那个东西。我用力地抓住他的手，几乎是用拖的把他拖上楼，将他带到2楼的阳台。再一次见到那个东西，我还是不敢相信我的眼睛，但谢天谢地，那个东西还在那里。这能证明我刚刚所说的一切都是真的。那个东西依然躺在海中，四处张望。我指着他，并示意麦克保持安静。我能感觉到麦克更用力地握住我的手。突然，那个东西伸出细长的触手，抓着湿沙，慢慢地从水中爬了出来。我终于看到它完整的身体，可能有10公尺这么高。它抬起头，不停地扭动，似乎正在环顾四周，寻找着什么。他在干什么？麦克稍微往前站，我能感受到他的恐慌。接着，我们得到了答案。那个东西突然加快速度，朝着我们的方向爬行。瞬间，我感觉我的血液被抽干，全身发冷，因为我意识到他嗅到了什么。他嗅到了我们沿着沙滩散步回家的气味。麦克，快去拿你的枪！快！我对着麦克大喊。我们两个像着了魔一样跑回房间，关上门。我感觉它越来越近，拖曳声越来越大，这感觉很糟。我们正在被猎杀，我们平静的假期将以死亡结束。麦克举起枪，眼神坚定地走上阳台，往外开了一枪。紧接着，外面传来震耳欲聋、刺耳的尖叫声。麦克跑回房里，紧紧抱住我。我们就这样把自己反锁在房里，好几个小时，绷紧神经，听着楼下不断传来的刮擦声和痛苦的叫声。我不知道何时昏睡过去的，直到被海鸥的叫声惊醒时，
天已经亮了。他走了，宝贝。麦克望着阳台，轻声地安抚我。我们小心谨慎地往楼下走去。阳台正下方的墙上有一个又大又深的凹痕。我们沿着海滩寻找那个东西的踪迹。我们看到了沙滩上有一道又宽又深的拖曳痕迹，痕迹沿着沙滩经过房子，绕过每扇窗户，巡视了一圈，才回到水中。当天我们收拾完行李就赶紧离开了。剩下的3天我们毫不在乎，因为我知道他已经记住了我们的气味，他一定会再回来寻找他的晚餐。